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平民百姓。现在为大家测试的关卡是黄衣之王的印记，深空星海之王第一级任务。哦，有网友，在我的攻略上面有问及说，假如没有巨蟹怎么办？哦，其实没有巨蟹也不难了。没有巨蟹的话，就是用队友的巨蟹就可以了。哦，因为这几张卡片入手难度比较低啊。基本上我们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打还蛮轻松。然后这个暗妹的话，在第四关的话，最好攻击力是，我看一下哦，最好攻击力是 388.5 以上，哦，这样第四关会比较安全。哦，其他的话看大家自己的搭配去做一个卡片的选择。哦，这时候我们就是先把右边那只 KO 掉。哦，因为左边减伤比较多啊，所以右边先 K 掉。啊，尽量避免全体攻击，不然左边那只也会被你 K 掉。尽量避免就对了。这一队的话，比较需要注意的，拼图盾，哦，还有王冠，王冠技巧，最后我会跟大家稍微提及一下。哦，因为你要打稳的话，其实王冠也可以稳。哦，我们虽然说没有一灯来补血，可是它其实还是可以稳定。哦，这个消一期，最怕天降。哦，一样按出消一息。哦，不然你一直累积太多颗的话，其实也蛮危险的。哦，这时候把全部的队员 CD 除起来就对了。好，一吸一吸，这样慢慢消就好了。还有五回合。尤其我又放了一只史莱姆，回复力还撑了不少。哦，这一关多除一下 CD 好了，其实没什么影响啊。哦，基本上我是用简单通关的，哎，这要夹一下，差点忘了。我会希望用简单的方式通关啊，神转珠的话就不是我的玩法，我就是平民转珠而已啊。卡片因为每个人都不一样哦，这时候要记得哦，要放秘兽，不要放暗妹，因为刚刚放暗妹就不然天降直接到下一关，没有暗妹直接GG了。还有多浪费了一次机会。啊，这个网友提供过1、2、3。死，这样应该算四下，好，哦，这样是四下。网友给我提供了一个资讯是这样，哦，是打的次数啊，不是回合打，是打的次数。6、7，这样应该算七下。我们来算一下哈，验证一下。8、9、10、11。十一下，目前十一下了哈。12、13，
好，13下，吸血的我也算进去哦。14、15、15，哎，够了，爆，刚刚好，所以吸血 也算攻击啊。然后现在的话，基本上，你要巨蟹甲也可以，可是我建议是留下，因为我刚刚也不想把它 K 掉，所以攻击是够的，直接打就可以了。好，两组按吧，两组按出，所以我现在会先除按出血。哦，血量记得补一下哈。两组按才有办法对它造成攻击。啊，所以刚刚不小心打打死，就是类似像这种状况。我们现在台面上不漂亮，为什么？因为珠子分布的太杂了，所以进这一关就比较不好打了。哦，才讲完而已，给我这个什么机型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。虽然说只有六颗，可是这里面24火珠不够，木珠不够，20、26光珠勉勉强强够。哎，阿米要记得开。好，失败，非常好，我不要再转身了。好，基本上50只就好了。20，这时候来个水珠好了，好不好？今天用效益色就好了，颜色比较统一。所以暗妹的话，最好是一回合可以 K 掉是最好啦，不行的话也无所谓了。好，来到最关键的关卡了。哦，这时候正常来讲，我们知道巨蟹甲两次就会送走。哦，没错，甲两次是送走没错。可是我们的甲一次之后，可能没办法承受太大的威力。哦，所以我现在运用技巧就是不甲，哦不甲，直接用暗柱去做攻击。这威力还蛮大的，说真的啊，新珠尽量留下来要补血用。我可以看到血量其实还是都是会动的。哦，保持每回合补血的 tempo 应该就没有问题了。哦，更何况我们还有史莱姆。哦，这个技巧蛮重要的，因为我目前 GG 了几次啊，忘记了，其实已经数不清了。啊，像你现在不攻击，你就干脆把你的没用的珠珠全部转掉了。好，哦，按珠就是用力打就对了。有按珠的话用力打，没按珠补血。好，哦，这时候我们就不用怕说太大力的问题。好，哦，加一次再去除那十回合是很辛苦的，我必须跟大家这样提醒一下。好，哦，所以这时候千万不要加。满血这个新珠就不要用掉。我可以看到血量就这样慢慢被我们消掉了。哦，因为我已经死很多次了，我都继续讲，然后就想说 CD 死把它出出来，但 CD 死出不出来，真的难度太难。哦，这样就很轻松了，这样我再大概估了一下，应该这样真的很轻松打了。哦，你开心的话，你也跟他吸个血，补一下自己的血量。因为用这种方式打的话，挺轻松啊，你做任何攻击不太害怕啊。这时候补一下血哈。我血是满的，不好意思，刚没有注意到。现在打到1000多，轻轻松松，真的
真是轻轻松松。好，虽然说只是小技巧啊，不过真的运用得当，你通关会轻松很多啦。毕竟这是对啊，你要上天使的 N 次这样。嗯，目前就是把你的那个毒血珠留下来就对了。好像力量应该差不多，应该过一半。好像为了避免我们的一半是不是不太够？哎呀，看起来是一半。1492，有两回合。好，我建议大家这回还是做补血的动作，不攻击，我不攻击。哦，再多打他一点点的血量。因为怕我眼睛就是画汤看不清楚。好，这样应该没问题了吧？这样应该超过了吧？好，送他回老家。棒！那么这样很稳定，所以千万千万不要在一进场就开巨蟹。好，等到血过半再开。哦，这样很安全，非常安全。哦，巨蟹很多次。请践踏着我的尸体过去吧啊，以上这个黄衣之王的示范给大家参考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